接下来我们将网站提交给谷歌，以便快速收录我们网站内容。先来查一下谷歌的收录 Site 查询，看收录了多少内容。只收录了一条，来加快一下它的收录。打开 Google Search Console， 打开后点击立即使用，添加站点，添加资源。点击继续。验证。这里有好几种验证方式，选择 HTML 标记来验证，点击复制。复制之后去粘贴代码。外观主题，主题编辑文件，到主题文件编辑器，找到 Header 模板，主题页眉，编辑页眉代码。在 Head 代码下面粘贴刚才的代码，粘贴完之后验证。HTML 标记下验证。验证完成，前往资源页面。菜单左侧有个站点地图，提交一下站点地图。WordPress 现在的版本的话，它是默认带站点地图的。Sitemap 地图，在网址后面输入 Sitemap XML， 回车，会自动跳到 WPA 的默认的网站地图里面，然后复制，将后缀粘贴到这里面，删掉前面的网址。提交。要一个工作日左右进行处理。这个动作是为了加速网站内容在谷歌里面的收录。